内造一统，励精图治，外服诸夷，开疆拓土。从公元626年到公元649年，唐太宗李世民用了23年时间，塑造了中国历史上最负盛名的治世之一——贞观之治。可即便如此，太宗却在宋代以前古代君王的最高荣誉封禅面前始终未能成型。23年里六次与封禅失之交臂。今天我们便以太宗的六次封禅为主轴，展开讲述贞观之治的辉煌与遗憾。公元631年贞观五年正月，赵郡王李孝恭等人以天下一统四夷来朝，上书请求太宗封禅。这是唐太宗登基以来收到的第一封封禅请求。在贞观的头四年里，新帝王李世民所面临的环境堪称地狱开局，内有隋朝留下来的烂摊子，人口锐减，以及贞观元年到三年密集的自然灾害，外则有适龄中原的强敌东突厥虎视眈眈。可偏偏在这样的条件下，贞观君臣却只用了四年时间便交出了一份成绩斐然的答卷。其中缘由可以归结为三个方面：君臣总结的历史教训、乱世洗礼的选贤举能，以及全方位的制度改革。首先是君臣总结的历史教训。对贞观一朝的统治阶层而言，他们中的绝大多数都亲身经历过隋朝由巅峰陨落的巨变，更震撼于被逼上绝路的底层百姓会爆发出何等强大的力量。于是降低剥削力度，体恤民力，成为了贞观君臣反复鞭尸隋朝、吸取教训后所形成的普遍共识。他们向上推崇节俭，提倡民本，向下则轻徭薄赋，宽以待民。贞观元年正月，太宗便下令吏部尚书长孙无忌带领众学士、法官，在五德律的基础上，以宽法减刑为主旨制定新律。随后面对接连不断的自然灾害，唐太宗不仅在天下各州设立义仓，更屡屡颁布政令减免赋税，还从自己的小金库里出钱为变卖子女的百姓赎回亲属。由此大乱之后，民生恢复、百业振兴的思想物质基础已然形成。而除了对整个统治阶层的影响外，隋朝的灭亡，尤其是隋炀帝的生平事迹，更为唐太宗本人总结出了一本君王错题集。隋炀帝的才能有目共睹，但他护短拒谏，刚愎自用，以致身边群小攀附，最终身死国灭。于是背负玄武门之变，思想中弹，不愿重蹈二世而亡覆辙，一心想铸就盛世的唐太宗从中总结说：明主思短而益善，暗主护短而勇于。太宗思短益善的方式便是虚心纳谏。他在贞观元年便鼓励臣子直谏：朕虽不是明君，却幸有诸公多次补救过失，希望能借卿等直言上谏，实现天下太平。贞观二年，太宗向魏征询问为君之道，魏征援引典故，讲出了那句名流千古的佳句：兼听则明，偏信则暗。而除了最有名的魏征，贞观年间有名的谏臣还有王圭、孙福嘉、张玄素、李大亮、刘季、戴胄、于志宁、褚遂良等不胜枚举。在太宗的鼓励下，臣子范言直谏的风气贯穿贞观世中，但他却没有满足于此。太宗深知君王无法独治天下，因此在求谏与纳谏的同时，他也不断招拢人才，开启乱世洗礼下的选贤举能之路。早在即位之初，太宗就将这项任务交给了封德仪，但过了很久都不见封德仪回奏，太宗便询问原因。封德仪说：不是自己不用心，实在是当今没有人才。太宗不悦，说道：君子用人就像使用器物，应各取所长，古来君王能成就治世者，难道都是向别的时代借来的人才吗？你该反思自己不能识才，岂可污蔑一世之人。封德仪闻言惭愧退下。贞观三年，太宗更直接指出，
房玄龄、杜如晦等宰相要肩负广求贤人的职责。同年六月，太宗因大旱要求文武百官上书觐见，但玄武门的功臣常和是个粗人，根本不懂治国之策，无从下笔。这时他想起了一名刚到府上的家客，读过书，以前当过助教，常和就让这名家客替自己写了封奏书呈上。太宗对常和的这次超常发挥感到奇怪，便询问常和。常和不敢隐瞒，据实回答说奏书是自己的家客马周所写。太宗大喜，一连派了数名使者到常和家中，迫不及待地要见到马周。二人一番交谈后，太宗对马周的才能称赞不已。至此，前半生一直受人奚落不被认可的马周，终于得遇明主，迅速入职门下省，接着又升任监察御史，开启了自己的贞观名臣之路。由此也可以看出，太宗用人不重门第出身，而是发挥其长，唯才是举。这一方面是因为南北朝末期以来，传统的世家门阀已然衰落，他们本是凭经学起家，但随着门第的腐化以及战乱摧残，自身已经失去了培养贤才的土壤，如今多数只留下一副空皮囊。另一方面，则是寒门士族在战乱中以军功发迹，或得益于科举制的推行，从而有机会凭实才获得统治者的青睐，逐渐占据旧门阀的政治空间。而当新的人才不断汇聚朝堂，唐太宗则以全方位的制度改革为人尽其才做好准备。首先是裁撤冗官。贞观元年二月，针对战乱年代所遗留下的官多民少问题，太宗下令裁并州县，精简官员，分天下为十道。到了年底，太宗又将中央各级官员缩减到了643人。于是大量的冗官被裁撤，这既节约了朝廷开支，又提升了行政效率。而被筛选出来的精英贤才得以放开手脚，一展才华。接着，太宗又将臣子上谏以制度化的形式固定下来，开启了对后世影响深远的三省制度改革。从两汉到南北朝，尚书、中书、门下依次由身份低微的宫内官职演变为独立的中书衙署。东汉重尚书，魏晋重中书，南北朝尤其是北朝则偏重门下。至隋朝后，三省并立的格局基本确立，中书省负责接纳百官奏书和草拟皇帝诏令，因为要经常与皇帝交流，所以办公场所分为内省和外省，内省设置在太极殿西侧，外省则位于横街和承天门街的西南角。部门长官是中书令两人，其次为侍郎、中书舍人、散骑常侍等。中书省拟定的诏书会交给门下省复核，门下省也分为内外两处，内省在太极殿东侧，外省在横街和承天门街的东南，与中书外省相对，长官为侍中两人，其次为黄门侍郎、给事中、散骑常侍、谏议大夫、补阙、拾遗等。唐代的天子八宝皆存放于门下省，因此中书省送来的草拟诏令经门下省复核，若认为不妥，则可行使封驳之权，若认为可行，便上奏皇帝，皇帝同意门下提交的观点，就在诏书上写下一个可字，这份诏书将送往门下省存档，门下省再誊写一份，由侍中写上至可，并加盖齐奉印，交给尚书省执行。尚书省是国家最高行政机关，下辖吏、户、兵、刑、礼、工六部，根据皇帝下达的诏命定制出具体的施政方案，其长官为尚书令一人。因其职权慎重，唐初仅有李世民担任过尚书令，此后不再授予臣子，于是副手左右仆射便成为了尚书省长官，其次是左右丞、六部尚书、郎中、主事等，办公地点在承天门街东侧，中书门下外省的南面。随着两汉南北朝以来皇权不断加强，曾经位重权重的丞相一职不再常设，取而代之的是隋唐时代的三省长官，因此隋唐时代的三省尚书省、中书省、门下省实际上是皇帝专制下军权分化相权的产物，三省长官分别继承了汉初丞相的一部分权力，他们皆被称为宰相，但宰相不是正式的官职名，而是对拥有丞相权力的官员统称。唐太宗自身非常重视纳谏，于是在制度层面，他有意提升谏官的地位，配合三省制来避免国家层面的决策失误。贞观元年正月，太宗便下诏，以后中书、门下及三品以上官员入阁议事，必须要有谏官跟随，若发现问题，及时制止。
此外，太宗还对黄门侍郎王圭说，门下省的职责是核查中书省所带你的诏令是否有误，两个部门间应当直言不讳，无所忌惮，若像隋炀帝时表面互相顺从，便会导致家国两亡。于是中书与门下两省的紧密配合在贞观一朝尤为凸显。贞观元年九月，太宗令杜衍以吏部尚书的职位参与朝政，这是参与朝政一词在唐朝首次出现。贞观三年二月，太宗又以尚书右丞魏征守秘书监参与朝政。后来贞观八年，又授予年迈的李靖三两日移至门下中书平章政事。平章是商量处理的意思，平章政事即讨论政务。贞观十七年，授予太子太保萧禹特进太子詹事李绩同中书门下三品的待遇，意思是他们可以和中书令、侍中一样获得参与政事的资格。贞观年间，获得以上资格的官员还有戴胄、侯君集、褚遂良等人。太宗这样做的目的是要扩充原本三省共六名长官的宰相团人数，从而更大程度上集思广益处理政务，皇帝也能根据政务需求随时调整参与政事的人选。而贞观时，宰相团们共同商议政务的地方在门下省，称为政事堂。也有学者认为，政事堂的设立或许可以追溯到隋朝，但唐朝建立后，武德一朝未见授予参与朝政头衔的记录，因此唐朝扩充宰相团的改革则明确始于唐太宗。按当时的规定，三省长官及参与政事的宰相团成员每天上午到门下省的政事堂议事，午后则各回本职岗位办公，这样既能吸纳更多人才出谋划策，还避免了三省长官徇私专权。最重要的是，中书与门下同属办公，极大地缩短了政令来回周转的时间。贞观三年，太宗向群臣强调五花判事的旧制，中书省设置有六位中书舍人，一位中书舍人起草诏命后，其他五位中书舍人也要发表自己的意见，并在诏书上署名，从而保证由中书省发出的决策质量。这是出土于唐太宗昭陵陪葬墓临川长公主墓的一份石刻诏书，现存于昭陵博物馆，开头门下两字，意思是中书交付给门下省。诏书内容是贞观十五年正月十九日册封太宗第十二女为临川郡公主，后面是中书令杨师道、中书侍郎岑文本、中书舍人马周的署名。第二天正月廿日，由门下省官员签字，门下省长官侍中一职当时空缺，后面是黄门侍郎刘季等人的署名，誊抄后写上致可，于当天申时左右交到尚书省，尚书左仆射房玄龄署名。旧唐书太宗记记载，贞观十五年正月，太宗正在洛阳，而没有随驾的右仆射申国公高士廉、尚书陈国公侯君集在长安，因此署名为在京。最后尚书省下派给管理封爵的官员主角郎中阎立本等人具体执行。至此，唐代群相制与三省制的框架基本定型。贞观三年，太宗还推动了思想文化层面的措施，在晋中设立史馆，开始修订南北朝以来的诸朝历史。而在军事层面上，为了抵御北方劲敌东突厥一雪渭水之盟的耻辱，唐太宗一面积极练兵，于贞观元年检点各地府兵，另一面他则非常重视马政的实施。战马作为一项重要的战略资源，历来都受到各方势力的激烈争夺。李渊在晋阳起兵时，曾派刘文静向东突厥称臣，从而获得了突厥马2000匹的支持。后来李渊挥师南下，又在赤岸泽夺得隋朝母马3000匹。公元619年，唐朝吞薛举灭李轨，将中原王朝自古以来的主要牧马地河西、陇右并入版图。唐朝令善于养马的张万岁将3000匹母马迁徙到陇右蓄养，唐朝的马政便由此开始。至贞观年间，唐朝的马政进一步完善，不仅确立了以太仆寺为主体的监牧制度，更将牧马范围扩大到了上千里。太宗继续重用张万岁，令他以太仆少卿的身份掌管马政，一直到唐高宗麟德元年张万岁卸任。40年间，唐朝马匹的数量已经增长至706000匹。正因有了这样的军备基础，贞观年间的唐军才得以组建出规模庞大的骑兵军团，迸发出所向披靡的强大战力。贞观二年，唐军讨灭梁师都；贞观四年，再灭东突厥。唐太宗获得天可汗的尊号。
同年，贞观前三年的内政铺垫也迎来了阶段性的成果。天下大任，外户不弊，行旅不积粮，取己于道路，贞观之治四字始见于史书之上。于是在贞观五年正月，赵郡王李孝恭等人上表首次请求太宗封禅，但唐太宗给到的答复却是不许。他认为隋末战乱以来民生凋敝的局面并未彻底改观，现在社会刚刚稳定，田地尚多荒芜，仓库仍有空虚，自己岂可在这时如前代君王一样贪慕虚荣，同意到泰山封禅呢？因此太宗回绝了李孝恭等人的请求。在接下来的一年中，太宗为了不耽搁百姓耕种的时节，坚持将太子的官礼从农历二月移到了十月。他还下诏将战乱年代天下各地修筑的金冠全部用土掩埋，并派遣使者到高句丽收拢隋朝将士的遗骸，迁回唐土安葬。没过多久，有传言说河内人李浩德得了心疾，胡言乱语一些大逆不道的话。古代君王对这样的事都非常敏感，太宗立刻派人前去调查。大理丞张运谷回奏说，李浩德胡言乱语确实是患病所致，不应治罪。然而向来喜欢打小报告的治书侍御史全万计却说，张运谷籍贯在相州，而李浩德的兄长李厚德是相州刺史，因此张运谷的调查结果是在有意包庇李浩德来巴结李厚德。太宗闻言大怒，当即下令将张运谷斩杀。但很快太宗就反应过来，自己行事过于鲁莽，心生悔意，于是他颁布诏命，从此以后凡是死罪，只有犯十恶中杀尊长亲族的恶逆之人需要一次复议，其他死刑朝廷需要在两日之内五次复议。命令下达各州后，当地也要三次复议。行刑当天，上食局的膳食不许安排酒肉，内教坊不许演奏乐曲。由此也可看出，随着贞观四年初北灭东突厥的战事结束，太宗执政的重心逐渐转向了经营大一统王朝的内政措施上。也是在这一年，太宗为了保障国祚长久，不顾魏征等人的劝阻，第二次提出分封建国，开始拟定宗室和勋贵大臣的世袭特权。与此同时，唐朝的影响力也迅速扩展到了西域地区。贞观四年九月，一物降唐，十二月，高昌王屈文泰与西域各国使臣前往长安朝贡。贞观五年，康国请求内附。有了这样的内政基础和外交影响力，于是在贞观五年十二月，利州都督伍士约等人向唐太宗呈上了第二封封禅请求，但不出意外的再被太宗否决，理由还是不想耗费民力。不过也有和此前不同的，这次太宗在诏书里花了更多的笔墨来列举自己所点亮的武功、文教、仁爱、敦本、崇信五大成就。很显然，太宗对这五年所取得的政绩非常满意，内心认为自己是符合封禅条件的。近两年五谷丰登，国泰民安，确实该祭祀名山以谢天地，但仍担心大乱之后民生凋敝，不敢徒增消耗。皇帝纠结的心思臣子们当然秒懂，于是在一个月后的贞观六年正月，新的封禅请求就来到了太宗面前。太宗回复群臣说，卿等皆认为封禅是帝王的圣旨，但按照朕的想法，若是天下太平，百姓富足，虽没有封禅也可得比尧舜，但若百姓生活艰苦，夷狄内侵中原，纵使举行了封禅之礼，又何异于桀纣。昔日秦始皇自谓德洽天心，自称皇帝，登泰山而封禅，却不过是奢侈自矜。汉文帝没有封禅，但宫刑节俭，宽刑减罚，因此今日人皆称始皇为暴虐之主，汉文为有德之君。按这个道理，封不封禅并不重要。李云最高的敬意不必拘泥于形式，扫地而祭，足表至诚，何必要登上泰山之巅，修筑数尺的土台，才算对上天的敬意呢？太宗的答复非常在理，然而群臣却没有停止的意思。毕竟皇帝这个岗位自古以来就有一套三辞三让的流程，双方几番拉扯后，太宗终于松了口，表达出筹备封禅的意思。但这时众人才发现，只有一个人不是演的，魏征。对于封禅这事儿，他是真反对。太宗的脸色有些难看，心态略有破防地对魏征连发六问。
是我功劳不够高吗？德行不够厚吗？中国没有安定吗？四夷没有归顺吗？谷物没有丰收吗？福瑞没有降临吗？六个问题，魏征的回答都是肯定的。太宗不解地问道，那为什么不可封禅？魏征说，以上六条陛下虽然都符合，然而我朝成隋末大乱之后，如今户口还未恢复，仓廪尚且空虚，若车驾东巡泰山，千乘万计的补给实在难以保障，且陛下封禅时必然万国聚集，届时夷狄酋长会充当护从，可我们从洛阳到东海泰山之间烟火稀疏，荒草满目，若被夷狄酋长看到这样的情形，反倒是向他们展示了虚弱，况且物资不足，赏赐不一定能达到他们的期望，虽能连年免除赋税，恐怕也无法补偿百姓的劳损，如此重虚名而受实害的举动，陛下岂可行之啊？在唐辉要里收录了两人另一个版本的对话，太宗就百官请求封禅一事向房玄龄等人征询意见，魏征抢先发言，表达的主旨与《资治通鉴》的记载基本一致，只是特意强调了泰山附近的州县条件尚且艰苦，根本不堪封禅的负担。总之，魏征的话重新将太宗拉回了现实，但此时太宗已经直白地表现出对封禅的渴望，他不想就此终止，只好退而求其次说，泰山不行，可以考虑改到中岳嵩山封禅。然而不巧的是，没过多久，河南河北数州发生水灾，彻底断了封禅的舆论可能。于是在这一年的年底，太宗正式答复群臣说，自己有气喘类的疾病，不适合登临泰山，第三次封禅之役便就此停止。在此后长达五年的时间里，贞观君臣再无人提及封禅之事。而在这五年里，唐朝的经济进一步恢复，尤其是贞观八年、九年，粮食频年丰收，一斗米的价格也降到了四五钱。贞观九年正月时，唐太宗在完善了现行的租庸调制，根据百姓的家庭资产，将每户从上中下三等进一步细分为九等，不同等级的家庭缴纳不同级别的赋税，从而减轻了底层百姓的部分负担。在军事领域，唐朝向西的影响力进一步扩大，贞观六年七月，燕齐王入朝进贡，并请求重开大漠道，方便西域诸国摆脱高昌的交通垄断，与中原加强往来。不久，西突厥多禄可汗阿史那尼熟也遣使内附，获得唐太宗的册封，由此开始了唐朝遥控西域的军事策略。十一月，铁勒契必部首领契必合力率部归降。贞观九年，随着唐朝对西域局势越发重视，唐太宗正式派遣李靖等人率兵，击垮了唐朝在河西走廊的重要威胁吐谷浑。贞观十年，太宗将各地府兵机构改称为折冲府，统军一职改名为折冲都尉，别将为果毅都尉，全国共设置折冲府630多个，从此出唐府兵制度基本定型。而最重要的是这五年中文化领域所取得的丰厚成果。贞观十年时，贞观三年由魏征主持开展的修史任务顺利完成，令狐得分岑文本撰成周书，孔颖达、许敬宗撰成隋书，姚思廉撰梁书、陈书，李百耀撰北齐书。五代史的修成不仅从政治层面上承认了南北两朝的正统性，更在文化层面上有效凝合了300余年南北对立的局面。一年后的贞观十一年正月十四日，从太宗登基之初就开始修订的新律法也宣告完成，共颁布律12篇502条，令30卷，格18卷，释20卷。律是判罪量刑的法律依据，令是有关国家体制和基本制度的条文，格是皇帝对律法的补充诏命，释则为朝廷机构的公文程式。律、令、格、释共同构建出了唐朝完整的法律体系，其中贞观律是在隋炀帝大业律和唐高祖武德律的基础上，以唐太宗定下的宽仁慎刑、礼法合一为准则修订而成，其量刑原则严整，内容完整详尽，对后世王朝颁布的法律都产生了深远的影响。同年还有房玄龄、魏征修订的新礼138篇颁布天下。结合以上贞观六年至十一年所点亮的种种成就，
到了贞观十一年三月，群臣自然而然地重提起了封禅之事。可能是被上一次的三辞三让眼怕了，这次太宗没有过多讨论，就直接让严师古、房玄龄开始筹备封禅事宜。但据上一个到泰山封禅的皇帝东汉光武帝刘秀，已经过去了近600年，中间朝代更迭，战乱不息，关于封禅的各项礼仪细节都已残缺不全。于是太宗令严师古和谏议大夫朱子奢等人召集四方名儒讨论具体方案，结果儒士们众说纷纭，一时间摆出了几十种说法，难以定夺。最终还是由房玄龄、魏征、杨师道牵头，共同裁定出了一套版本。严师古也博取众长，完成了一本封禅遗著书，获得了各方的认可。至此，唐太宗的第四次封禅之路看似已经万事俱备，然而翻阅史书却发现，贞观十一年的这次封禅之意竟没了后文。下一次出现群臣请求封禅，就已经到了贞观十四年，而严师古等人商议封禅礼仪的工作，应该在贞观十一年就已经完成。那为何封禅之意会突然停滞三年？史书里没有明确记载原因。有人推测，或许是跟这一年发生的几次天灾有关。四月甲子日，雷火击中乾元殿前的槐树；七月大雨，致使谷水落水大涨，灌入洛阳，冲毁官邸，民居无数，溺死者多达6000余人。七月十三日，太宗由洛阳西苑的明德宫返回洛阳城内，当即下令洛阳宫简单修缮，能居住便可，其他运来的材料让城中百姓修缮房舍。七天后，太宗宣布废明德宫，并将飞山宫的玄普院用来安置灾民。然而到了九月，又赶上黄河决堤，冲毁了陕州河道以北各县。太宗亲自前往白司马坂视察灾情，赐予灾民粮食和布帛。天灾向来被古人视作是上天对君王治理的一种反馈，因此在洛阳水灾后，太宗一面赈灾，一面也令百官上书指出执政过失。但除了这一点，可能造成封禅之意推迟的另一项重要因素，则来自于臣子。太宗在贞观十一年三月宣布筹备封禅后，一直没有正面反对此事的魏征，却分别在四月、五月、七月四次向太宗上书，其中就有《谏太宗十思书》这样的千古名篇。到了八九月间，另一名大臣马周也呈上了一篇千字长文，对太宗说：“陛下若想谋划长治久安之策，不必远求上古君王，只需像贞观初年那样，则天下幸甚。”也正因魏征、马周的奏书，使得如今的历史研究者都会以这一年作为贞观之治前期与后期的分界。贞观前期，太宗执政虚心纳谏，躬行节俭，在各方面都取得了诸多正向的成就。但在后期，随着人口与经济的恢复以及对外作战的胜利，太宗在思想上逐渐萌生了骄傲自满的一面，虚心纳谏、体恤民力则大不如前。至此，即便统治阶层不断吸取历史教训，即便不断完善上层建筑的运行方式，也即便魏征等人始终以理想的儒家准则匡正君王行为，但我们也要看到历史的局限性。在封建时代的皇帝专制框架下，人治的弊端不可避免地会在帝王的至交意满中不断显现，而魏征与马周所指出的问题是否是骤然出现？在接下来的时间里，太宗的封禅之路又将经历怎样的波折？看懂贞观之治辉煌成就的另一面，敬请关注贞观第九集《西灾太宗》。